大家好，我是聪聪。后天就是除夕了，想好年夜饭吃什么了吗？新春佳节，全家欢聚一堂，不仅要吃得丰盛，还要有好的寓意。今天做的是福袋白菜，口味清爽，颜值高，寓意着新的一年福气满满。需要准备青虾、韭菜、胡萝卜、葱和白菜。把青虾的虾头取下来，放入碗中备用。剥掉虾壳，留虾仁，挑出虾线，把虾仁放在案板上，用刀拍散，然后剁成虾泥。虾泥要剁得碎一点，像这样用刀一翻，感觉虾泥有较强的粘性就可以了。这一步用绞肉机效果会更好。把剁好的虾泥放入碗中备用，再切一些胡萝卜丁，尽量切得碎一点。切好之后放入虾泥中，再切点葱花放入虾泥中备用。加入适量的料酒，一勺盐，少许生抽，适量胡椒粉，一勺玉米淀粉，用筷子搅匀。把洗好的白菜叶去掉白菜帮，只留菜叶的部分。白菜叶放入开水中焯烫30秒左右，稍微断生就可以，不要烫得太软。把韭菜也放入热水中焯烫10秒左右，断生就立刻拿出来放入盘中备用。炒锅中倒适量的油，把虾头放入油中翻炒，一直炒到颜色变红，虾头变酥，这样虾油就被炒出来了。倒入滤网中，过滤出虾油，放一旁备用。烫好的白菜叶放在案板上，如果叶太大就切得小一点，放上一些馅料，拿起白菜叶的边缘往中间向上提着包起来，然后用韭菜叶在上面缠一下，系一个好看的结，最后把上面整理一下，一个福袋就包好了。做好之后的福袋全部摆入盘中，留出适当的间隔，放入蒸锅蒸15分钟左右。蒸熟后倒掉盘中蒸出来的水分，把盘子取出来就可以了。在福袋上面放一些玉米粒和辣椒圈装饰一下，然后调一个酱汁，小碗中倒入一些海鲜酱油，适量的凉开水，加入一勺糖，两勺虾油，搅匀。把调好的酱汁均匀的淋入到福袋白菜上面就可以了，福袋白菜就做好了。这道菜味道鲜嫩爽口，清爽解腻，造型独特，关键是寓意好，过年的时候吃最适合不过了，摆到餐桌上比大鱼大肉受欢迎。喜欢我的视频记得关注聪聪时光，下次再见。